所以呢，刚刚会需要用到四个函数，第一个 ASC， 先把它把这个英文或数字哦，把它先转成半形。第二件事呢，就是再用 LEMB 算一下它里面就是几个 byte， 那几个 byte 主要就是如果中文是两个 byte， 其他都是一个 byte， 那我在跟 LEMB 做比较，比较完之后我就知道我有几个中文字。 然后再利用 left 去把它取出来，所以整套我们来做一遍哈。我的习惯是这样，第一个哈，做一次就可以了。那当你练习，你可以在旁边再练习过哈。比如说刚刚这个做完有没有？哎，这个减这个，那不就是最后如果你用那个 left 再做个练习的话，那你可以用 left，left 怎么样呢？跟这一样，应该这个字，这个字里面的哈，转完之后的东西，然后要几个字呢？ 把这个16减怎么了？减掉13，有没有？资料库就出来。那你会发现向下填满，假设其他这些也都填满了，哦，这边下面都填满了，有没有？那你会发现哦，最后的结果呢？哎，有没有？它取出来就是刚好，有没有？就是前面这些中文，只要有中文就出现了，没有不是中文就不出现。可是问题我们把它分散在1、2、3、4。 那可是问题哦，如果将来你要做理论上是应该做在同一个储存格，也就是这个储存格哦，你不能说分散4个，所以接下来我要跟各位讲说如何把4个函数哦，有没有 LEN、LEMB、ASC 跟 LEFT 把它4个步骤变成在一个储存格完成。好，那我做一次给各位看哦，首先第一个就把它 delete 掉好了，一。 我先在这边先做第一件事，先把它转成半形，所以转成半形用 ASC， 然后呢，给它什么呢？给它这个，哎，这个转换的结果，好，转换了。第二件事情就是什么呢？再算它里面有几个这个 byte， 那怎么算几个 byte？ 把这个公式有没有剪下来？哎，为什么要剪下来？哈，剪下来之后的话呢，再利用再插入，剪下来之后不要剪到等号，好。 再利用 LEMB 有没有 ？OK， 然后你把这个公式贴上就可以了。哎，贴上之后你会发现就16个字，按确定，16个 byte， 对不对哈？那再来的话呢，我应该再去减掉什么呢？它有几个字，算字数而不是算 byte， 所以呢后面就是什么减掉什么了 LEN， 然后这个一样，所以其实比较聪明的做法是什么？把这个公式复制。 贴到后面之后的话，把这个 B 怎么样拿掉不就好了？有没有？就是它几个 byte 减掉几个字，打勾，哎，3个。那意思就是说这里面有3个什么呢？中文字。那有3个中文字，我怎么取得呢？一样，再把这个公式哈剪下来，然后呢，再插入函数用什么？用 left， 有没有 ？left 就刚，然后字就是，哎，几个字在这里。 那从哪边取呢？从这边取就可以了。所以这个 test 就是这边取，的结果的前3个字就是我要的，就按确定。好，然后向下填满，大功告成。所以答案就是这个。OK， 好，看得懂这个吧？哈，所以其实我们主要是分成几个步骤啊。哈，第一个步骤就是 ASC， 对哈。第二个步骤用 LEMB。 然后把这个公式放在它里面就可以了，然后再贴一次，这后面再把 LEM 减掉 LEM， 本来 LEMB 把 B 拿掉，啊，最后的话再把这个公式剪下来放到 left， 然后呢跟他讲说我要里面的3个字哈，所以最后的话这个 left， 那最后这个几个就把公式再贴过来，这样就大功告成了哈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那个剪下来的时候不要剪到等号，然后用贴的。 最后做出来就是我要的结果了。来，请各位试一下，来画面切一下哈。所以这一题的话，基本上会用到4个函数了哈。那我是建议这些函数都是活学活用，也就以后哦，尽量哦，你有时间的话，稍微了解一下 Excel 里面到底提供你哪些函数。如果你知道有哪些函数，你就才有办法将来需要的时候呢，去把你需要的函数拿来使用。 哦，把它这个整合在一起，才有办法变出你要的结果出来。所以，请各位试一下这个一。
刚刚讲的这个四个函数的这个综合的做法，那待会我们就是再把 VBA 完成哦。